为什么不问问我呢？长了嘴就光会乱吃醋，也不知道问，也不知道亲亲我。等一下，所以食菜给我打电话，他当时是来公寓了。那你有没有跟他说具体的情况？说了，当时我就跟他报平安了，你可以放心。还有别的要问的吗？应该没。Small but peaceful as their own sunshine. My eyes are drawn to you when seeing you nearby. Wish all of your worries fly away. My world has colors I never knew. Love is all I believe you'll feel it too. When we hug, my heart beats like me close to you. The feeling's deep and true. 姐姐，我现在在警局门口，我有点不敢进去。我想了一个晚上，越想越恶心。看着他那副随心所欲的嘴脸，一看就不是第一次干这种事儿了。我想着，我宁可不演这个角色，宁可不当演员了。我也得给自己出口气，给跟我一样的女孩子出口气。可我走到警局门口，我突然就有点心虚。如果警察问我说，既然不愿意，为什么放他进家门？我怎么说呀？我当时是犹豫过的。我就想着，我要是直接反抗，会不会以后就没机会演戏了？会不会我以后就完了？所以才错过了最安全的时机。姐姐，是不是我也有错？我当时那个样子，是不是等于直接同意他了？当然不是这样的。法律概念上的性同意必须建立在平等、自愿的前提条件下，必须不受任何形式的强迫、威胁或者是误导。尤其是在权力不对等的情况之下，弱势一方的沉默和不敢反抗，并不等于默许，也并不构成性同意。更何况在你反抗的那一刻，你就已经明确表示了不同意。如果对方还不停止，他便构成了性侵害。所以你没有错，也不需要心虚。知法犯法的人是他，错的人也是他。可我当时那么想，真的没有问题吗？别人会不会还是觉得是我的问题？妙涵，这个世界上呢，存在善意的眼光，也存在恶意的眼光。如果你害怕那些恶意的眼光，我们当然也可以选择逃避。但如果你是过不去自己心里那道坎，那我想，人都有弱点，也有人之常情。这个世界上本就没有完美的人，那为什么要求有完美的受害人呢？这是我昨晚整理的一份法律意见书，其中包括了报案之后的详细流程，以及你需要注意的事项。另外还包括了你需要向警方提供的证据清单。不过我还是要告诉你，你提交的证据是否能够充分且确凿地将他定罪，还不一定。也就是说，还有一种最坏的结果。
他1天之内就会出来。是。但也有把他绳之以法的可能，对吗？对。我知道了，谢谢你，许律师。我只是怕我自己站不住脚，但刚才你跟姐姐说的，已经足够支撑我堂堂正正走进警局。只有我站出来，才有制裁他的可能。你先回去忙周俊的案子吧，警方应该很快就会来找我了解情况的。我留在这儿陪妙涵，也省得来回跑。我让刘猫过来跟进情况，他有职业证，比我更方便跟警方沟通。去吧。别紧张，先喝口水。你准备好了，我们可以随时开始。请你详细描述一下，昨天晚上发生了什么？昨天晚上，参加完酒局，我送他回家。进家门后不久，警报就响了，我就走了。啊，对，警察同志，这来回呢都是司机开车送我的，我是守法公民，没有酒驾。你与孙妙涵是什么关系啊？我是老板，他是演员。对于他指控你强奸未遂，你承认吗？警察同志啊，说一夜情未遂，我承认。要说强奸未遂，他明显是诬告陷害啊！哎，你看啊，他要是没想法，大晚上喝完酒，能让我送他回家，能让我进他的家门，大家都是成年人，心知肚明嘛。不是的，我当时不知道他是那个意思。那你是什么时候察觉到他有意图跟你发生性关系的？到公寓楼的时候，我下车，他也下车，我才觉得有点不对劲。可是他说，他送我回家，我不请他上去喝杯水，那就是不礼貌。自说自话，揽着我进了公寓楼，我不敢直接反抗，直到进家门。进了家门以后呢？进了家门，就你情我愿，顺理成章了吗？你情我愿。如果对方是自愿的，家里为什么会那么乱呢？哎呀，个人的小癖好，哎，这不算犯法吧？你知道这儿哪儿吗？这儿审讯室，放严肃点儿。是，我严肃。警察同志，你们可得还我清白啊！他不能当时同意，现在反过来咬我一口，那我可真是冤枉啊！你当时有明确拒绝他吗？有，他送了我一条很贵的手链，就像是收买我。我拒绝他，他就恼羞成怒。他说现在拒绝已经晚了，已经有监控拍到是我把他带进家门的。然后他就强行要开始动手，我就想反抗，就推他。在反抗过程中，你有留下什么明显的痕迹吗？他弄坏了家里很多东西，我好像动手抓了他，但不知道有没有留下伤痕。你脖子上的伤怎么弄的？昨天晚上留下来的。
我呢喜欢那个时候呢激烈点。我跟他说了，他很配合。哎呀，可惜了，被警报给打断了。警察怎么样？我的律师团队到了吗？我们回来了。情况怎么样？不太乐观。孙明环的身体检查结果没有明显的暴力痕迹。其他的证据包括双方的供述还有陈述，警察还在对比。魏晋那边的律师团队非常的强硬，如果12小时之内还没有任何进展的话，只能先放人了。先休息会儿。我们也别灰心，就算是放人了，也不代表着调查会终止。我们先耐心等待吧。哎，你们聊的周金这案子怎么样？有进展吗？我跟茂哥总结一下了。行。是这样，昨天周俊提到姚鑫在生前几个月对亲密接触和肢体接触非常抵触，我们推测这是遭受性暴力后的结果。而根据周俊的说法，姚鑫人际关系非常简单，这段时间一直忙于加班应酬，所以如果要排查，首先要锁定的范围就是姚鑫在工作中会接触到的对象。那现在我们假设，如果真的有这样的一个人，我们是不是可以大胆推测一下，他就是杀害姚鑫的凶手？当然，没错。但是张姐和宋哥发散之后，又提出了一个矛盾点，说，凶器是车内现有的工具，凶手就地取材，推测为激情杀人。如果是激情杀人，现场痕迹又这么干净，说明凶手大概率具有一定的犯罪经验，很可能是个惯犯。但我确认到的是，姚鑫所在的环市是不录用有犯罪记录的人员。如果这人背着命案，在影视行业抛头露面的概率非常小。那看来这2条路都走不通。哎，这2个案子看来都不是很顺利啊。